大家好，我是刘有发。过去2年，大马政坛最热的关键词不是换革，也不是组阁，而是查账与追资。焦点人物是执政与在野都要不堪的老马哈迪。2024年4月，反贪会负责人公开表示，前首相没纳入与其儿子相关的调查。到了2025年1月，反贪会对外说明，穆赫沙尼申报的资产大约10亿令吉，尼尔赞申报大约2.46亿令吉。案件仍在推进。9月，反贪会说已与英国方面合作，随后又说明调查线索延伸到瑞士，目标是厘清是否设有境外资产。与此同时，民间与社媒再度翻起一个旧数字188亿令吉，说老马家底在这个量级。这个数字最早来自2021年，国外新闻网站曾有一篇所谓领袖财富榜被本地媒体转载，引发争议。老马方面多次否认巨额身家之说，并指控这是针对他的政治话术。这一来一回，数字越滚越大，情绪也越转越深。今天我们要谈的不是替任何一方背书，而是把这2年的关键事实放回时间轴，再问一句：188亿这个说法如何改变了每个角色的行为与公众的理解？我的观点先说在前头，用一个古典故事可以看得更透。这个故事叫夷陵盗斧。古人丢了斧头，抬头看见邻家孩子，走路像偷斧，说话像偷斧，眼神也像偷斧。后来在自家墙角找回斧头，再看邻家孩子，又什么都不像了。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一旦先入为主，你看到的一切都会被预设的答案牵着走。188亿就是那把斧，有人拿它当体证，有人把它当阴谋。可是，在证据体系里，它只是一个未经核验的数字标签。把标签当真相，就会像黎营盗斧那位主人，看谁都像贼，说什么都能对号入座。为什么说这故事特别适合现在的局面？第一，数字成了锚，188亿听起来惊心动魄，比起1亿、2亿这种小数目更容易抓住眼球，也更容易把人带进情绪主导的判断。第二，行为被解释，反贪会与国外机构合作。在支持者眼里是认真办案，在怀疑者眼里是政治操作。老马发言反击，在支持者眼里是据理力争，在反对者眼里是心虚推诿。第三，时间被忽略，调查要按法律流程走，而传播只要几个字就能起火，谁都不愿意等，大家都在抢叙事的线索。这3点叠在一起，正是夷陵盗斧的结构。把镜头拉近，把事实一件一件摆好，我们会看到另一幅画面。反贪会在2024年初启动资产申报的法定程序，对象包括穆克沙尼与米尔赞，申报区间追溯到上世纪80年代，这是大范围取证的常见做法。2025年1月对外通报2人的申报数字，并强调调查没有结束。9月起与英国单位合作，再向瑞士延伸，这意味着程序从个人申报走向跨境核对，这些都是被能核实的节点。与此相对，188亿的说法源头是几年前的榜单已转述，并没有进入司法文件或执法通报。2条线索的强弱其实一目了然，但为什么这个数字还能一再回肠？这里有几层原因。第一层是算法推动，在社媒世界，越是夸张的数字越容易被分享，为它满足心理上的震撼值。第二层是政治节奏，团结政府需要用办案成果巩固反腐形象，在野阵营需要把执法质疑为选择性，以团结支持者情绪。第三层是公众记忆，从外汇亏损到国有纷争，从医马到名车名楼，过去几十年的大案旧案，把大众的记忆切成一段一段，任何新消息都能被旧印象重新上色。第四层是人物符号，老马代表强势领导，马来经济路线与国家资本主义遗产，安华代表制度改革、严正承诺与多元政治。当2种符号对撞，每一个动作都会被当作对错的投票。第5层是国家叙事，谁掌握了讲述权，谁就可以把一件复杂的调查讲成一句简单的口号。一方说追赃，一方说迫害，中间的证据链被挤压到看不见。如果继续把这几层原因往下推，我们能看到角色与场景的完整关系。谁在推动反贪会依法行动，并对外说明与英国、瑞士合作？谁在承受老马家族面对问讯与申报，并以公开发言反击？谁在围观华社与无意基层、城市与乡区选民，各自带着不同的经济焦虑，在不同的社媒生态里吸收不同的叙事。
何时何地调查从吉隆坡出发，通过司法互助渠道延伸到伦敦与苏黎世。事件的起点与拐点分别是2024年初的申报通知、2025年1月的数字披露与同年9月的跨境协作。事情如何开展，靠的是问询、申报、核对、比对，走的是程序，不是朋友圈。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一旦涉及跨国资产，单一司法辖区难以独立完成取证，需要外部协作，结果如何？要等司法程序。但围绕188领域的舆论攻防已经达到目的，他把一场法律问题拉成一场形象之战。这个时候再回看夷陵盗斧，我们会更容易分辨哪一些是情绪的影子，哪一些是证据的轮廓。情绪的影子喜欢巨大的数字，喜欢一句话盖棺，喜欢把复杂变成是非。证据的轮廓只是慢的，它常常只给出一串干巴巴的节点，比如哪一天收到申报，哪一次召开会商，哪一个账户需要司法互助。两者并行就会让社会看起来撕裂，其实是信息密度与传播速度的落差。为了把古典的启示注得更稳，我们再借用一个现代学理，这趟学理叫信息不对称与信号传递。经济学家施彭斯提出，在信息不对称的市场里，强弱双方会用不同成本的信号来区分真假。高成本的信号更有可信度，低成本的信号更容易泛滥。把它放到眼前的局面，反倒会跨境协作，通过司法互助去索取资料，是高成本的信号，需要时间、人手与制度背书，因此可信度较高，但传播速度较慢。18801的说法是一种低成本信号，3行短文、一张截图、一段旧榜单就能在社媒里成倍扩散，因此传播快，但可验证性弱。老马的公开否认是中等成本的信号，对坚定支持者有效，对摇摆受众的说服力取决于是否愿意等待更多材料。从信号的成本与可信度去看，我们就能理解为什么高成本的程序与低成本的标签会同时在场，却产生完全不同的公众感受。更重要的是，信号不是孤立飞行，它要在一块叫声誉资本的土壤里发芽。老马几十年的政治履历，安华这3年的执政成败，韩安会历来办案的记录，都在为观众的判断提供鲜艳的滤镜。当滤镜很厚，就更容易走向夷陵盗斧和误区。说到这里，我们把古典与学理对照起来，结论其实很清楚：18801不是事实的终点，它是叙事的起点。它让不同立场的人用自己的滤镜去改写他所看到的每一帧画面，而能被确认的事实，目前集中在申报数字、跨境协作与调查仍然在进行这些节点。这并不意味着谁就一定清白，也不意味着谁就一定有罪。它只是说，把未经核验的标签当成审判的铁证，会让我们集体落入夷陵盗斧的陷阱。从政治效果看，一方用高成本的制度信号，另一方用低成本的标签与反击信号，双方都在抢同一件东西，讲话语权，也叫形象的定价权。从社会效果看，越是在经济压力上行的年份，越容易被巨大数字牵着走，因为这能快速提供情绪出口。从法治效果看，程序越完整，外界越焦躁，这是一种必然的张力，但张力不能替代证据。最后我们收个尾，老马的形象之战还在继续，反弹会的调查也不会一朝一夕，18801的风声不会轻易消散。5人丢斧的故事提醒我们别让偏见抢走事实。现代信号的学理提醒我们要分辨成本与可信度。新闻会有下机，但我们的脑袋要先拒绝被标签牵着走，把时间交给证据，把分寸留给程序，让数字回到数字，让叙事归于叙事。我是刘有发，我们下期再见。大家好，我是刘有发，今天要聊一个街头茶室都会问的题目：为什么没人敢抓马哈迪？这问题听起来很火辣，可要讲明白，得先把近年的关键信息摆好，再看政治算计与法律门槛，最后才知道不抓不一定是怕，更多时候是算到位。先看时间线，去年12月，政府把有关白礁的皇家调查委员会报告解密。报告建议就2018年撤回对白礁案件的法律行动，对马哈迪展开刑事调查，指效刑法中欺骗与不当处置等条文。这一步把焦点推回他第2任首相时期的决策现场。但建议归建议，真正要没有开党，还得靠检控机关衡量证据与公义的平衡点。这就是第1块拼图。第2块拼图是最新的态度表。
今年7月22日，安华在国会被追问是否要依照那份调查建议去办。安华的回答很直白，内阁认定他有错，但考虑到他已经100岁，决定不采取法律行动。还说一旦动他，反对阵营肯定大做文章，说政府不近人情。这句话等于把政治成本写在议事录上。它不是法律结论，却是政治判断最清晰的注脚。第三块拼图，司法单位的跨境动作。今年9月，反贪会证实，和英国反贪单位合作追查据称与马哈迪及家属有关的海外自杀，涉英国，并延伸加拿大与瑞士等地。通越媒体也报道，2名长子早前已依照法律申报资产，合计数字约12亿令吉。这显示侦查并未停，只是线索与司法互助牵涉多国，时间会很长。对到提控人应门槛前，不会贸然上铐。第4块拼图是警方的程序面。2023年8月，警方就他在马来人宣言场合的相关言论到场务口供，已开了多张调查纸，用到煽动法与通讯法的条款。这说明不是没人敢碰，而是按照既定程序办，有没有到起诉是另一道门，同样得等证据与公诉裁量的将会点。这点一样问题回到制度本身，我们再把大环境放进来，煽动法这几年依旧在用，而且多次针对触及王室的言论。2024年8月，前首相慕尤丁因谈拢前最高元首的角色，被控煽动。2023年7月，吉党前州务大臣沙努西也因王室相关言论被控。换句话说，法律不是碰不到前领导人，只是每案证据强弱不同，政治后果与不同。这一层背景让今天的主角显得格外敏感。说到这里，很多朋友会问，既然有调查报告，也有海外追查，为何不一口气把人抓了？答案要从法律的钥匙孔看进去。我国宪法规定，总检察长兼任公诉人，拥有自行决定提控或停止诉讼的裁量权，法院得等他决定才有后续。这是制度设计，现实政治的门宣。所以抓不抓从来不是一纸民意或一段怒火就能拍板，而是证据强度、公益考量以及公诉裁量三者的交集。这一点是理解全局的关键。同时别忘了对照住纳吉在怡马公司相关案件里以定罪入狱，后来刑期被减半，但仍在服刑与打官司之间拉扯。这说明制度并非天生偏袒前首相，只是每个案件的证据与政治背景不一样，司法列车的速度与轨道也就不可能复制。再看马哈迪的政治光环，他在1998年之前塑造强势政府，2018年率队翻盘，2020年后的政治更迭，他又以马来人宣言连结保守票仓。2025年7月，他还出现在街头集会，批评现任政府。在情绪浓度这么高的时刻，一旦抓人，劣势叙事会在社媒里瞬间放大。谁都懂这股回流效应有多强，这就是政治计算的另一面。所以问题不是没人敢，而是怎么敢，敢到什么程度，用什么方式敢。你看官方的动作更像是先拆网再看人。对神媒网络的调查，像前财政部长已故达英家族的资产冻结与司法复核争议，都在法院里较量。这条路走得慢，但伤害更可控，社会冲击也较小。这就是治权对抗魅力型领袖的常见手法。讲到手法，我想用一个典故，叫杯酒释兵权。宋太祖赵匡胤不在城门口硬碰那些掌兵的节度使，而是在酒席上以加官进爵与优渥养老为交换，请他们交出兵权。没有刀光剑影，没有夜半敲门，却把关键权柄温和转移。这个故事不是说古人多仁慈，而是告诉我们，当一个人的社会影响力远超其职位，硬碰不一定赢，更可能把他推向道德高地。用杯酒释兵权看今天，您会发现逻辑很贴近。第一，把矛头对准资产与网络，而不是先靠人，就像把兵权一束束解下，避免一次性冲击社会情绪。反贪会与海外合作正好对应这条路径，查清资金流与受益人，比押个100岁长者上警车更能服众，也更靠近法理。第二，承认过错，但不急于行动，等同于在草堂上给出一种姿态，既不全盘否认旧账，又不把对手送上话语巅峰。安华在国会的表述就是把这个姿态说破，年龄、社会观感以及政治对立面的炒作空间都被提前纳入考量。这在选票结构分裂的现实里
是一种避免把对手包装成劣势的策略。第三，尽量把争议转为制度，让决定权落在总检察长的裁量，让证据程序决定时间表。这好比宋代主把军权回收到国家制度里，不是靠某个人的一时情绪，而是靠结构把风险化转为零。所以你会看见，警方按程序录供，反贪会按程序发出申报与冻结，检控机关按程序评估是否提供。每一步都很冷，却都在走。第四，把易燃议题分拆，凡触及王室，煽动法会开启。这条线在近年的判例与起诉上很清楚。慕尤丁与桑努西的案件都显示司法并非不作为，只是针对谁与何事，社会代价不同，政府也会区分处理。这也是杯酒释兵权的精髓，避开能引爆群体情绪的正面冲撞，改从制度与证据的侧门推进。第五，把不可预测的后劲压低。白睡这个现实意味着健康与人道的考量会被放大，老年被捕的画面会在社媒里反复传播，造成难以逆转的同情回流。这一点在如今短视频的时代尤其明显，所以杯酒释兵权不是妥协，而是选择成本最低的路径，让争议回到冷冰冰的文具证件与司法协作。接下来我们把这套思路放到更学术的框架里。德国社会学家韦伯把统治的正当性分成3种：传统型、魅力型、法理型。传统型靠惯性，魅力型靠个人光环，法理型靠规则与程序。马哈迪的影响力长期叠加传统与魅力，在部分马来选民心里，他不只是前首相，还是一段历史与一种身份的代名词。反之，现任政府的正当性主要来自法理，来自大选后的联合，来自制度的运转与公共治理。用韦伯的3分法看今天的取舍，如果以强行逮捕回应政治争议，等于用法理型的硬拳直接撞上魅力型的远度，短期或许解气，长期却可能把对方的魅力再度点燃，形成劣势光环，削弱法理型的稳定。相反的，若把争议分拆，让反贪会跨境追资，让警方依程序问话，让总检察长依据宪法裁量，同时在国会公开政治判断与人道考量，这就是用法理型的细水长流，去慢慢冲淡魅力型的神话，让传统型的惯性在时间里自然退潮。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同样是前首相，纳吉会被关，慕尤丁会被控，马哈迪却没有被押上警车。不是谁高谁低的问题，而是每个人身上的3种正当性配方不同，证据链条强弱不同。一旦把这些差异放进秤里，政府的动作就变得一以贯之，尽量把冲突交给制度，把情绪留给社会可以承受的范围里。回到最初的问题，为什么没人敢抓马哈迪？更准确的说法是，现在没有选择抓，因为抓不是唯一的工具，也未必是最有效的工具。白胶报告提供了方向，反贪会的跨境合作提供了路径，警方的程序行动提供了秩序，总检察长的宪法裁量提供了闸门。这些拼在一起组成了另一种力量，它不喧哗也不戏剧化，这更像杯酒释兵权，一杯一杯把权力网络慢慢拆开，让争议回到文件与证据，把社会的温度降下来。讲到这里，你也许会觉得这个答案不够爽，没有手铐，没有大场面。但政治很多时候就是这样，不是为了满足观众的快意，而是为了把国家带过最窄的桥。在这个意义上，不抓未必是错，算的是证据能不能过关，算的是社会会不会炸裂，算的是制度能不能承受。当法理型的正当性在制度里沉淀下去，魅力型就会自然褪色，传统型也会被新一代的经验替代。这时候，您回头看今天的选择，它可能是最不坏的那条路。最后一句，请把一句口头上的怒气换成一句制度性的追问：证据到哪里了？程序走到哪里了？跨境合作推进到哪里了？当这些问题一一被文件与判决回答，抓与不抓就不再是情绪的题，而是规则给出的结论。我是刘有发，我们下期再见。大家好，我是刘有发。近来马来西亚政局出现一个罕见的交叉点，一边是国家元首苏丹伊布拉欣明确表态，对种族、宗教、王室这3项敏感议题零容忍，要所有政治人物别再以此挑动社会情绪。另一边是马哈迪在年初对印裔社群的说法，引发海啸级反弹，从执政阵线到公民团体都足以表明态度。
把舆论场从口水之争拉回到限制与法治的轨道上。与此同时，访谈机构继续调查马哈迪2名儿子的资产与商业往来。去年底公开的白礁岛与南礁个案，也出现要求进一步追究当年政府决断责任的声音。3条线索串起来，很多朋友问我，是不是连有佛王室都公开划线？老马这一次真的完了。我说，更准确的讲法是，一个以身份动员为主的政治叙事正在退潮，而以制度与问责为核心的新秩序正在成型。为什么这样说？我们先把背景摆好。苏丹伊布拉欣从有佛王位走上国家元首，行事风格明确直接，强调政府要有效率，社会要和谐，资本要有信心。最重要的是，政治人物必须守住边界。这与过去几年选战里频繁出现的身份动员形成鲜明对比。年初马哈迪那一番关于忠诚与同化的言论，在全国各地引起强烈反弹。首相安华公开批评，多名部长与州领袖接力回应，社群组织把议题焦点对准国家宪法里平等、公民与文化多元的原则。接着反贪会向马哈迪家族相关人士发出申报与问询。市场与舆论看见一个讯号，执法机关愿意把调查做到位，不管涉事者资历多深、头衔多响。再往前推，白礁岛案的调查与讨论持续发酵，那是主权与程序的双重问题，不关国家利益与决策责任，谁拍板谁就要解释，不再靠一句政治口号带过。这3条线索叠在一起，不只是一时的舆论热闹，而是一个政治文化的转向。我的判断来自一个典故，《史记》里写商鞅变法，闭目为信，立法为绳，关键的一句叫法不阿贵。当时太子触犯新法，商鞅没有以太子之尊而网开一面，依法连奏太子之府与司，情其一人，悦其一人，让全国上上下下都明白，自今日起衡量是非的标准不是身份，而是法。这个典故给我们的结论很清楚，当权力秩序而重塑公信，第一步就是把规则摆在前面，把身份往后放。把这个镜头放到今天的马来西亚，国家元首把3项敏感议题画出红线，等于是把政治语言的底线收紧。政府与机构面对涉及前朝大员与其家族的调查没有退却，等于是把权力与问责重新扣在一起。主权个案要求更完整的说明，等于是把国家利益置于世人声望之上。这套组合拳正是法不阿贵的现代版本，它不是针对某一个人的好恶，而是针对一种长期占据舞台的逻辑，那就是凭借资历与身份动员群众，再用情绪驱动议程。当规则被推到前台，这套逻辑自然失灵。接下来，我们把整件事的来龙去脉捋得更细。为何会在这个时点发生？一是权力架构出现新变量，有府王室长期强调秩序、效率与繁荣，如今成为全国的限制焦点。对3项敏感议题表态零容忍，把政治市场上最容易引爆的火种浇了一盆冷水。二是执政联盟在政局稳定后需要可预期的治理环境，投资、就业、产业升级都离不开社会稳定与法律确定性，因此对挑动身份情绪的言行不再采买。二是执法机构要证明独立与专业，特别是面对名人政要与其家族，如果止步不前，公信必然流失。所以宁可走程序，看证据，也要走到底。四是国际与区域竞争迫使我们按规则办事，从制造业到数码经济，资本生长的是确定性，谁能降低政治风险，钱就往哪里去。这4股力量合拢，就形成今天的景象。再看对象，最直接受影响的是依赖身份叙事的政治人物与组织。他们过去的打法是把社会切割成彼此对立的群体，用尖锐的口号换取动员。但当国家元首把红线画到台前，当反贪会与王室态度都倾向规则优先，当首相与内阁官员一再强调多元与团结，这类叙事的空间就会被压缩。为什么会压缩？因为它与国家的现实目标发生冲突。我们正处在产业升级与转型的十字路口，绿色能源、东海岸与巴生谷的基础设施都需要长期资本与社会信任。只要身份叙事不停燃油，资本就会犹豫，人才就会观望，社会的机会成本越来越高。在这样的环境里，即便民生在想，当言论与行动让国家付出代价，
政治系统就会启动自我修正。再问这股修正力量如何运作？起点是象征权威发出清晰讯号，告诉所有人在公共空间不能越线。随后是行政与司法的程序推动，从调查、取证到说明，一步一步走出来。媒体与公民社会的讨论，把焦点从情绪拉回事实与规则，让每一个动作被看见、被记录。在这个过程中，个别政治人物的救市话术不断被事实对照，积累成一种心理上的疲劳。支持者也会思考，是不是该把心力放在民生、产业与治理？当支持的成本上升，身份叙事的收益下降，策略就会被迫调整。那么，老马是否真的完了？我说，如果把完了理解成人生或民生的终点，那当然不对。但如果把完了理解成一种长期有效的政治打法失去舞台，那今天的局势确实非常接近终点线。原因有三：第一，权威设限之后，任何越线的行径都会迅速被放大与纠正，反复试探只会加速失去中间选民。第二，执法与问责覆盖到高位与豪门，意味着象征性的不可触碰真爱相失，谁都必须面对程序，这会持续削弱以身份自保的幻觉。第三，围绕主权与重大公共决策追责机制逐步成型，这类议题一旦进入程序，就很难再用政治话术压下去。这三点叠加，让一套以身份与资历为核心的政治叙事处在最不利的位置。为了把上述判断说实在一点，我们借用社会科学的一个理论来照亮现场。社会认同理论指出，人在集体里很容易把世界切成内群体与外群体，只要给最小的条件，对立与偏见就会生长。政治若善用这种心理，短期动员很容易爆表。但同一套理论也提醒我们，当制度把越界的代价提升，当公共讨论把人们从标签拉为事实，当国家权威清楚表达守护共同体的底线，身份操弄的收益就会快速下降，因为群体边界被优化，外部激励被拉平，参与者反而用更理性的成本收益去权衡。这就是为什么当王室设限、政府守法、机构办案、社会讨论回到事实，身份政治会迅速失去吸引力。理论与典故互相照应。商鞅强调法不阿贵，社会认同理论解释为什么要抬高越线成本，两者结合刚好解释马来西亚此刻的转向。最后我们做一个手术，今天的故事不是谁赢谁输的戏剧化叙述，而是国家政治文化在换挡。王室把边界画在前面，政府与机构把程序推到台上，社会把注意力放为生活与经济，这三件事一起发生，就让身份叙事走到尽头。老马仍然是历史人物，他的经历与贡献不会因为一段时间的争议而被抹去。但在新的秩序里，任何人要重回中心，都必须学会用制度的语言与事实的逻辑，而不是用身份去动员情绪。这就是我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判断。我们看见的不是个人命运的终去，而是政治叙事的退场终生。我是刘有发，我们下期再见。大家好，我是刘有发。这2年马来西亚政局最常被提到的词就是绿潮，指的是国盟特别是伊斯兰党的快速趋势，从全国大选拿下70多席，到6州选举在北部与东海岸站稳阵脚，再到几场补选里声势此起彼落。槟城双溪八甲补选，国盟扩大到多数；雪兰莪瓜拉古布巴鲁补选，西蒙的民主行动党顶住攻势，多数票拥有3000多。这股潮不只改变议会版图，也推高社会对宗教归顺与生活自由的焦虑。狮子号码在若干州被叫停，女艺人在东家楼庙会舞台被限制，球场出现男女分区的座位。与此同时，联邦层面推进财政修补，柴油补贴改制后，半岛零售价一次性上调。政府强调把省下的钱用在真正需要的人身上。网上世界也跟着升温，涉及王室宗教与种族的内容被监管机构点名众多。另一边，联邦法院在去年2月作出关键裁决，否定吉兰丹伊斯兰刑法若干条文的合宪性，再一次把联邦与州的分权边界清楚地画在宪法这张地图上。这些信息交织在一起，就构成今天大家嘴边的一个问题：行动党应该如何阻止绿潮伤害华人？我的看法用一个典故说清楚，这就是洗目立信。秦国变法之前，商鞅要先立其公信，在南门竖起一根木头，
谁能把木头搬到北门，就重金相上。头一回无人敢试，第二回仍然众声相弄。终于有人把木头扛走，商银当场兑现。从此百姓知道这个政务团队言必信，行必果，后续的制度改革才有落地的可能。把这个故事放在绿潮身上，一眼就能看出核心不是口号之争，而是可信度之争。宗教话语之所以能带动情绪，靠的是人们对廉洁与公平的渴望。当这种渴望在现实里得不到稳定回应，道德暂缓就有机会压过政策讨论。所以阻止绿潮对华人日常的伤害，不再嘲讽谁多保守，也不再加码谁更自由，而在一件朴素的事，把一根又一根能看得见摸得着的木头搬到该去的地方，让不同社群的人都亲眼看见公权承诺是真的会兑现。什么叫搬木头？柴油补贴改革又能以透明与精准换来物价的稳定与公共服务的改善，那就是一根木。宪法边界被公正地执行，不让任何地方权力越过红线，让清真与多元各守其位，那就是一根木。一宗备受关注的司法程序能否稳稳走到底，不让人怀疑选择性执法或朝令夕改，更是一根分量极重的木。同样道理，凡是让人感觉说一套做一套的时刻，都是折性，折一次就要多搬几次才能补得回来。把这个观点往下展开，我们会看到一条更完整的脉络：谁在被动员，在哪里被动员，在什么节点情绪最容易被点燃，靠什么载体扩散，最终又影响什么投票结构。研究显示，15届大选期间，马来青年不小部分投向果盟，与其说是审循法的冲动，不如说是对治理失望的抗议。他们要的是清廉的政府、可负担的生活，以及不被戏弄的尊严。网络平台的短视频与选战剪辑，用强烈的威胁叙事，把这股失望装进宗教与族群的框，让情绪有了正义感的外衣。当场景换到州层面，宗教规范往往以地方条例的方式出现，对酒牌、娱乐、演出规则加码管理。冲击最直接的，常常是华人小商业与文化活动。这种冲击不必全面，只要一两起事件被放大，就足以制造寒蝉。可是不要忽视另一条线，联邦与州权的分工在关键处形成了护栏。最高法院确认刑罚大权在联邦，州只能在宗教范围内行使有限权限。这条护栏又被持续而无偏的执行，许多跨社群的焦虑其实会自然降温。回到选举地形，瓜拉古、布巴鲁补选能守住，靠的是高密度选区长期的在地服务与信任，外加温和稳健的叙事，把焦点拉回民生与秩序。相反的，双西八甲的走势说明，当物价、收入与身份被捆成一股绳，哪怕执政方有政策理由，只要解释不及时，交付不显眼，反弹就会迅速转化为飘香的表达。由此可见，绿潮的力量并非单线性的宗教化，而是失望与道德语言互相借力的结果。谁能把这股力引回到看得见的治理成像，谁就能削弱它。而在多民族社会里，削弱不是打碎，而是让所有人相信公共规则在你我身上同样可靠。让这个判断更扎实，我们再换一个角度看，为什么有些看似保守的规则在某些地方能得到欢迎？因为那里的人过去太常感到被忽略，他们需要一个象征来告诉自己的文化没有被轻看，手上的饭碗也不会被剥夺。为什么同样的规则会在另一些地方激起反弹？因为那里的人把多元的生活方式当成日常，他们需要的不是象征，而是活动照常举行，店面照常营业，孩子上学有路走，老人看病排队不太久。何时情绪最容易被点燃？就在价格跳动、案件转折，或者网传片段未被澄清的时候。怎样扩散？就靠短视频平台与聊天群的转发，数以万计的内容把少量的事实包裹在大量的情绪池里。最终影响在哪里？就落在投票率、弃保心理与候选人形象的叠加。这整条链子拼起来就是一幅图。越在基本服务薄弱的地方，越容易相信整顿式的象征；越在服务成熟的地方，越会用票去追问谁能维持秩序与价问。因此，能不能避免绿潮对华人的伤害，关键不在喊什么口号，而在能不能让不同地方的人都同时看到两件事：一是法治护栏不会倾斜，二是日常服务确实在改善。
当这两件事周周看得到，月月感受得到，身份叙事就会慢慢退潮，而不是一夕之间被击退。这里我想引入一个现代学理，叫多中心治理。这项理论诞生于研究公共事务的学者群体，主张在复杂社会里不靠单一权威的漫天大手，而是依赖多个权力与社群接电，各自承担边界清楚的职分，再通过规则与协商把彼此的行动拼接起来。它的缘起是观察现实世界的水务、森林与城市管理，发现只要角色分明、规则透明、反馈迅速与可纠错，多中心比单中心更能让公共事务稳定与可持续。把这套学理放进我国，你会发现它与宪法的联邦与州分权实际上是相互呼应的。联邦法院的裁决让刑事权属回到宪法轨道，州政府在宗教与地方文化上也应当在既有边界内以生活便利与商贸秩序为优先，地方政府则把执照、场地与应急响应做好，民间团体与专业协会承担沟通与互信。当这种多中心的写作被稳定论状，你就会看到一个效果：宗教与多元不再互相否定，而是在不同层级各有其位，彼此以制度缝合，社会的张力就会被分散在许多小回路里，不容易在一个点上爆开。这也解释了为什么在一些城市与混合选区，只要在地服务扎实、沟通持续，绿潮的号召力就幼得多。反过来，如果任何一个中心失灵，例如反贪的程序忽明忽暗，或是价格改革缺少明白的配套与解释，其他中心就会被迫替他背锅，累加成难以消化的怨气。多中心治理的要义不是让大家彼此争功，而是让每个中心都把自己的木头搬好，并且让公众看得见搬到哪里。说到这里，答案已经呼之欲出。所谓阻止绿潮伤害华人，真正要防的从来不是哪一个人或哪一句话，而是信任被反复折损透的连锁反应。它会把治理议题道德化，再把道德语言政治化，最后落在你我身边的生活熟事上。能化解这种链式反应的，不是更激烈的标签，而是更可靠的兑现。当廉洁与公平不再只是海报上的名词，而是可以每周看得到的秩序与便利；当法律边界不再只在争论中被引用，而是在每个具体个案里被按部就班执行；当平台上的风浪不再有情绪一方独占，而是有温和而坚定的叙事持续出现，绿潮就会退到可管理的水平，焦虑也会退到可对话的强度。从商鞅洗目到多中心治理，古今两条线指向的都是同一个简单而不容易的道理，那就是用一根又一根小而确实的木，把一个又一个大而空的口号替换掉。潮水再高，低若坚定，它也只能在堤外来来去去。我是刘有发，我们下期再见。